大姐去人间历情劫后回来就疯了，二姐不信邪也去了人间，不出1个月疯得更厉害。孟婆找到我的藏身地，问我为什么不去。我当然不去了，因为我知道人间多贪婪，我会为一男人操劳半生，却被挫骨扬灰的下场。只要在忘川熬过100年，我就能成为新的孟婆，不用做上辈子的噩梦。这日，我照常替孟婆煮汤。判官带着天界贵客来奈何桥上寻人。轻武，你有没有见过一个叫金春的女子？我怔怔地抬头，来人是我前世的夫君，也是下凡历劫的仙尊。他化名为卓渊，抽我脊髓，把我打入阴石谷，只为给他人间的青梅素纤身。可我今生根本没去过人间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轻武，判官又叫了我一声。我慌忙低头，双手不停地搅动锅里的热汤，闷闷地回道：没看见呢。余光里，卓渊背着双手环顾简陋的奈何桥，听到我出声，他双眼如利剑出鞘般望向我。我佯装镇定，往汤锅里加了少许的白糖，这是人间的物品，孟婆汤大都苦涩，我习惯撒点白糖提味。为什么要放糖？卓渊忽然开口。我吓得一哆嗦，整个人摇摇欲坠，仿佛又回到前世的人间。卓渊抽我脊髓时，在我耳边安抚：金春，别怕，你脊髓还能生长。乐优等不起。我疼极了，求他住手，可仍不及乐优在他心中半分。甚至他不知道，我只是鬼界阴司，法力本就不济，一旦抽掉脊髓，根本长不出新的，除非他去天界采下栖霞莲来，否则我将成为一个废物。后来我也真的成了废物，只能日日躺在床上，苦等卓渊采来栖霞莲，为我生出脊髓。谁知乐优贪玩，误入北浩山，被蝎居追上，伤了4肢。栖霞莲不仅能长出脊髓，更是能生出新的骨肉，在天界1000年才能生出1根。说来可笑，同床共枕10年，卓渊依然选择救乐优。他说：你我不属人间，拥有不死之身。乐优不同，我答应过他父母，要带他回天界做仙事，还他父母在人间收养我的人情。金春，我知你心最软，再等等，好吗？他根本不等我说话，人就飘出去了。我生生呕出一口血，终于知道大姐二姐为何来人间一趟就发了疯。人间无情，我决定离开人间，回到地府。卓渊匆匆赶来，迸发汹涌的怒意，他一手扼住我喉咙。金春，为什么要在栖霞莲上做手脚？卓渊的话让我陷入一阵惶恐。栖霞莲何其珍贵，我自是知晓，可他的话我听不懂。我支不起身子，只能靠在墙角上，挣扎了许久，无法撼动它分毫。我索性停止挣扎，默默等着它五指收紧。一旦在人间身死，不过是去轮回道走上一世。比起卓渊带给我的苦，我情愿进入轮回道。我静默等着，等到卓渊松了手，我睁开眼和他对视，喉咙一时失声。我居然庆幸卓渊对我有情。卓渊，我没动栖霞莲。我心口堵得难受，忍不住呛了一声。就算我想动，就我这破烂身子，我能动吗？话音刚落，卓渊五指并拢，一拳捶在墙上。这么说，乐优说的没错，你的确想毁了栖霞莲。金春，我说过，栖霞莲我会替你另寻。可乐优根本等不起，他的4肢会腐烂，我连仙气都渡不进去。为什么你变成了这样，没有包容心？你根本不是我的金春。我一时不解卓渊的话意，只侧过头看向院外。乐优躲在门口，幸灾乐祸地看着我和卓渊。我顿感不妙，果然，卓渊不顾我伤疼，硬生生箍住我，飞到了阴石谷。金春，在你毁掉栖霞莲时，就应该想到做下错事的代价。阴石谷的瘴气绕着我全身，痛到4肢百骸。我颤着声问：你想做什么？卓渊，你知不知道，若是我被打入阴石谷，我将灰飞烟灭。我只是一名阴司，没有法力支撑我。卓渊把我拉近了1分。我以为我说了这么多，卓渊会心软，没想到我等来了最绝情的话。金春，我只是利用阴石谷的瘴气，把你的法力逼出，给乐优塑个仙身。你不会灰飞烟灭的，我的法力足以支撑你。
但乐幽不同，他现在是凡人，渡不尽我的法力。惊春，你忍忍。我忍？我怎么忍？既然如此，我卸掉身上所有的力，身体不受控制后，抱着卓渊直直坠入谷中，瘴气缭绕。我笑着呢喃：卓渊，想要速乐幽的仙身，就一起下地狱拿吧。再醒时，我竟在忘川。二姐从人间回来后，法力全无，整日哭哭啼啼，说人间的郎君负她，寻死觅活的。孟婆熬了忘忧汤给她，才救回她一条命。大姐绝情绝爱，在鬼司处供了尊人间的佛，说要修身养性，一个个不伦不类。孟婆找到我，叹了口气：青梧，下个月轮到你去人间了。记忆犹如钢针，扎得我千疮百孔。不去了，人间不值得。孟婆追问道：若不去人间阴劫，你如何飞升？你不是一直想去天界吗？去不成天界，你如何找你生母？生母既被抛弃，有何好找？我摇摇头，不去了，就在忘川吧。虽我不知为何没有灰飞烟灭，但能安稳地待在忘川，我暂不想再求更多。我沉在回忆中，伤痕累累。卓渊生寒如冰，为什么要放糖？我稳住身形，脑中翻遍了所有借口，迟迟找不到最合适的。卓渊又逼近了一步，他盯着我手腕上的胎记。这朵黑莲，我慌忙拿袖子遮住，整个人紧紧绷在原地。这糖是老身的独家秘方，不知仙尊有何指教？孟婆忽然闪现在我身前，她牢牢挡住卓渊审视我的目光。此话一出口，周遭瞬时掀起一股施压，我头埋得更低了些。远处判官颤巍巍地跑过来安抚卓渊：仙尊息怒，仙尊息怒。下官查遍了这100年来奈何桥投胎的往生者，查无此人。仙尊，有一个叫乐幽的仙子在地府外寻你。话音刚落，施压瞬间消失。罢了。卓渊仓促离去。我愤恨抬头，看着卓渊的背影，心间滋生的仇恨令手腕上的黑莲灼热难耐，如有一股力量源源不断上涌。孟婆忽然喷出一口血，妈的，这厮仙力无边，害得老身差点喝孟婆汤了。判官查了查干净的额头，劝阻道：孟姑，仙尊还没走远呢。仙他娘的尊，老身在四海八荒的时候没本事，好不容易熬出名堂来了，还是没本事。仙尊了不起吗？老身呸！蓦地，奈何桥忽然地动山摇，我手腕上的黑莲划出一道结印，照在上空。孟婆猛然大惊：青梧，快停下！离去的卓渊又反身折回，他一步一步走向我。你到底是谁？卓渊快、狠、准，一把掐住我喉咙。我体内血液乱窜，双手竟不能活动，结印一层层降落，大有毁天灭地之势。判官吓得跌地。魔族黑莲业火！青梧，你！卓渊，放开青梧！孟婆骤然给了卓渊一掌，却因力量薄弱，被卓渊法力震开。本就受伤的孟婆再度受创，我仿佛听到她骨头尽碎的声音。放开我，卓渊！我吼道。说，你和苍冥什么关系？我根本不认识什么苍冥，我只是忘川河畔的小小阴司。准渊根本不信我的话，我呼吸滞纳，整个人开始软塌下来。地府上空的结界顿时散开，但卓渊的手劲却越发重。生死一刻之时，孟婆用毕生之力给了卓渊重重一击。判官趁机接住我，把我揽回身后。卓渊冰冷的双眸中尽是讥讽：孟婆、判官、地府窝藏魔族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！苍冥自万年前就被地书神女封印在阴石谷底，才保三界这万年的和平。黑莲业火出世，你们可知三界生灵涂炭，这个责任你们担得起吗？相传万年前，魔族苍冥爱上了一位神女，甘愿俯首称臣，可神女怜爱世人，却对他最无情。哪是什么爱恋，分明就是神女地书勾搭魔族苍冥，拯救三界，何其可笑！哈哈，我笑出声来。这些自诩天界的神族，是其他生灵如无物，与其说魔族是恶鬼，不如说他们是披着伪善的外衣，做最肮脏的事。卓渊听到我的笑声，怒气又起，直接甩出九节鞭，把我甩上半空。卓渊的九节鞭传言乃地书神女抽取魔族苍冥脊髓而制，
法力无边，是天界的稀罕物。而卓渊作为帝叔的爱徒，自然享有最高等待遇。前世他下界为乐幽素仙身，不过是为帝叔找寻落在人间的私生女。一群肮脏的仙人。九节鞭开始蚕食我的意识，混沌之际，我听见判官大喊：仙尊，不可伤他呀！青梧从出生起就在忘川长大，怎能与魔族有关系呢？此事应当有误会，黑莲业火下关也只是听说过，你也不曾见过，怎能笃定呢？卓渊仍旧不听，他动用九节鞭开始收缩我的身体，五脏六腑翻搅得我痛不欲生。孟婆再一次爬起，又跌下，再爬起，又跌下，几次三番，身体疼得蜷缩在地。我竭力大喊：孟婆，不要，不要为了我去对抗，我不值得的。你和判官回去吧，青梧不怕。力量悬殊的对比，孟婆无非以卵击石，可她又站了起来。呸！老身活了许多年，就见不得你们仙界的假惺惺的脸。今日老身就算葬送此地也无妨，我活够了。孟婆飞到半空中，用仅剩的法力劈向九节鞭，丝毫未动一分。好孩子，别哭。婆婆，不要！你叫我一声婆婆，我就倚老卖老了。婆婆就孙女天经地义，你记住，不要去仙界。孟婆身子渐渐变成了半透明。不要！卓渊，你要杀要剐，我都随你，求求你，救救婆婆。卓渊，你救救婆婆。你想素乐幽的仙身，我给你，只要我能给的，都给你。咚！九节鞭散了一地，我从空中直直坠下，落进了卓渊的怀抱。他怜惜地看着我的眉眼，金春，是你吗？我紧闭双眼，生怕愤恨再次被卓渊发觉。金春，我缓慢地睁眼环顾四周，孟婆的身形已然维持不住。卓渊，求你救救婆婆。卓渊施了点法力，稳住孟婆身形。他掏出一个锦囊袋，丢给判官。此丹1日3次，3日后是死是活，看他自己的造化。我心口蓦地一痛，孟婆躺在地上，望着我的双眸一片死灰。她喃喃自语：青梧，别去仙界，别去。卓渊抱起我，飞身来到地府门外，牛头马面正在哄着发脾气的乐幽。地府外的彼岸花被毁了大半，乐幽踩在上面来回碾压。一见到卓渊，乐幽高兴地飞奔过来。卓渊，你怎么去了这么久？母神的生辰宴都要赶不及了。卓渊，你拿到地狱之花了吗？母神。四目相对，我从乐幽眼中再次看到了敌意，哪怕我这张脸与前世的金春只像了3分。卓渊，他是谁？我攥紧五指，生怕自己克制不住，一把掐死他。卓渊看出了我的不耐，把我抱得更紧了些。他身上的香气熏得我头昏脑胀，瞬间恶心的不行。我一口呕了出来。啊啊啊！乐幽厌恶地捂着鼻子后退。卓渊拧眉看向乐幽，他身体不适，我要先带他去疗伤，你先行回天界，我随后就到。卓渊抱着我转身离开，我探出头冲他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笑。他冷冷地瞪了我一眼，咬牙切齿地追了上来。卓渊，我还是同你一起吧，你给他疗伤的话，我也能帮些忙。卓渊没有任何停顿，他用手掌源源不断地向我传送法力。我身上的痛缓解了许多，意识渐渐变得模糊。一幕幕场景在我脑中浮现，却怎么也拼凑不起完整的脉络。阴石谷底，常年累月瘴气丛生，皆是因为魔族仓民被镇压在那里，四周百里几乎无一活物。坠落时，周遭黑暗，可我却感受到有百双眼睛在看着我。我落入在谷底，幽冥深渊之下，万鬼哀嚎。我的身体被一朵巨大的黑莲托举了起来，百双眼睛盯着我身下的黑莲，他们欢呼嚎叫，称我为公主，为我苦涩的水，替我接上经脉，为我重塑脊髓。谷底应有尽有，却总是灰蒙蒙的。再然后，我回到忘川，我被人篡改了记忆。我猛然惊醒，迷雾中有人向我手腕中的黑莲注入法力，他挑着眉眼嘲笑我的无能，空有我魔族血液，竟是个软蛋。罢了，没爹没娘爱的小软蛋，算我欠你的。要不是你的坠落打开了我的封印，老子还不知道要困到几时。小软蛋，你先回忘川吧，
等我把你娘抓回来，我们就可以团聚了。我被人运送到了忘川，这一切都显得那么不真实。我陷入痛苦回忆中不能自拔。卓渊一遍遍传送法力，皆被我吸收掉。乐优急得大叫：卓渊，你疯了！他正在吸收你的法力，你再如此下去，将毁掉你半生修为。卓渊置之不理，仍旧为我不断输入。直到我睁开眼，他把乐优赶出门外，设下结界，满目深情地看着我，好似我是他的珍宝。京春，你还活着，真好。我本意从来都不是要伤你，我已找到新的栖霞莲，只要塑好了乐优的仙身，我就会为你治疗。京春，我带给你的伤害都是无心的。京春，我们重新来过，好吗？你不是要带我去种彼岸花吗？我们一起住在忘川，做你想做的事。我冷眼旁观他的深情，扯了一个无比讽刺的笑。卓渊哽住，他了然叹了口气，乐优是地书神女流落在人间的女儿。这次下凡，我本意是等她长大，塑仙身，否则她凡体无法承受住仙界之气。遇上你，是我的情不自禁，我也贪图你的爱，可我又不能违背地书神女交代的任务。乐优心思单纯，她缠着我，不过是妹妹对哥哥的信任，与你本就是不同。京春，你莫生气，好吗？乐优单纯，我看她是真蠢。我扭过头，闭目养神，我体内的法力正往胸口凝聚，我得把法力融会贯通，否则经脉也承受不住。我不再理会卓渊的喃喃自语，他把我曾经对他的爱意悉数踩在脚底，然后轻描淡写接过，企图和我再续前缘，真是极大的笑话。夜幕降临，卓渊趁我周身还没有恢复的时候，包下游船，邀我赏月。他自顾以自己的方式证明他多爱我，我浑身使不上力，只能由他摆布。乐优苦闷地夹在我们中间，几次三番地提起地书神女。卓渊，母神这次的生辰宴，我有点害怕。这次四海八荒的仙人都会聚在天界，我一个凡人之身，若是有人看不起我，怎么办？他话音刚落，我失神地顿在原地。我听见卓渊耐心安抚，你是地书的亲生女，无人敢知会你的身份。况且我已在人间为你塑仙身，你可为人间多做善事。有了人间的供奉，你的仙位也无人可撼动。乐优立刻换了张笑脸。母神说，等到生辰宴那天，还要送我一个礼物。卓渊，我都迫不及待了。地书神女，为母之爱。我嗤之以鼻地哼了一声。唐高，唐高。远处传来唐高的叫卖声。乐优扯了扯卓渊的袖子，嗓音活泼。卓渊，你还记得我阿娘做的糖糕吗？是我人间的阿娘，小时候你寄住在我家。我阿娘逢年过节就会做上正屉，好想念那个时候呀。卓渊，我想阿娘了，你可以去帮我买吗？卓渊宠溺地摸了摸他的头，飘然离去，剩我和乐优大眼瞪小眼。他越发得意，冲我挑衅道：你一介鬼丝，哼什么哼？只要我想的，卓渊都会第一时间向着我。我冷然看着他，大概猜测到他支走卓渊的目的，无非是伤害自己陷害我。果不其然，乐优看到卓渊飞身上船时，忽然一把抓住我，他拔下头上的发簪，朝自己颈上划出一道血迹，然后攥住我，营造我把他推搡在船边险要的位置。卓渊，救我！这个小伎俩他运用的炉火纯青，可这次我不会再配合了。我拨开他的五指，与他同时坠落。卓渊目露惊恐，他借助乐优坠下的身体反手接住我。咚！乐优坠入湖底，他眸中透出绝望，合涌着不甘。此次游船因乐优坠湖而结束，他先申诉的尚早，与凡体并无区别，发了3天高热。他醒来的第一件事是扑在卓渊怀中，一定要找到我，为我辩解。卓渊，我知道青舞姐姐不是故意的，你别怪她。我只是想让你去帮我买糖糕，青舞姐姐定是误会了我们的关系。我想解释的，但是姐姐情绪不太好，卓渊，你一定要劝劝她。她越发聒噪，闹得我耳中不静。闭嘴！我吼道。我从没有这么讨厌一个女子，简直令我窒息。乐优被我吼到戛然而止，她哭啼啼地拉着卓渊的手，小声问道：卓渊，青舞姐姐好像很不喜欢我，
母神生辰就在今日，你还是把我送到天界吧。我翻了白眼，喘了口气，坐在一边，身体还无法恢复到从前，经脉停滞，哪哪都痛。好不容易停息一会儿，窗外忽然朝霞满天，一只幻彩凤凰化成人形，倒挂在树上。他双手抱臂，冲着我的方向问道：“卓渊，这就是乐幽仙子吗？”的确挺像的。乐幽一听急了，他忙嚷着自我介绍：“我才是乐幽，地书神女的女儿。她只是一介鬼司，怎么会和女神长得像？”来人疑惑地看看我，又看看他，怪哉，这女子分明与地书神女像了8分，竟只是鬼司。卓渊顺着他的话也盯着我看了一眼，深不可见的眼底晦涩难懂。我摸了摸手腕上的黑莲印记，或许我该去一趟阴石谷印证下。乐幽厌恶地抿住嘴，像母神又如何？母神可只有一个女儿，就是我乐幽，对吧，卓渊？那只凤凰浅浅笑了一声，遂催促卓渊：“仙尊，吉时已到，请携乐幽仙子与我同去吧。”卓渊立刻牵上我的手，烦请长离先行带乐幽仙子去地书宫，我随后就到。长离挑眉，疑惑地又看看我，我紧绷着脸，对他投了一个求救的眼神。卓渊，你还是先行带乐幽仙子即刻启程吧。至于这鬼司，我帮你送到天界，保证万无一失，绝对少不了他一根毫毛，可好？长离，不可，她是我的妻，去天界自然是我带在身边。乐幽脸瞬间煞白，他不可置信地质问卓渊：“你何时成的亲？”卓渊，你的妻分明3月前死在了阴石谷，你不是说会和我在一起吗？听到乐幽的话，卓渊蹙了蹙，无奈缓了语气：“乐幽，我与你从来都是兄妹之情，何曾说过在一起？我的妻从来只有一个，那就是京春。”乐幽意识怔住，然后瞪大双眼，指着我惊恐万分。长离越发疑惑，我矢口否认，我不是他的妻，是卓渊仙尊不经我同意，就擅自把我拘在身边。随即我挣开卓渊禁锢的双手，却又被他一把抓回。他卸掉我身上的力，我迫不得已瘫软在他怀中。此时，一道急促的传音回响在我们头顶：“地书神女生辰宴开始。”我还是被卓渊带上了天界，不知为何，我体内乱窜的法力忽然得到缓解，四肢百骸畅通无阻。我试着运了下气，没有任何停滞。等到了地书宫时，我周身开始变得轻盈，手腕上的黑莲开始变深。乐幽飞奔扑向地书，他娇娇柔柔地唤了声母神。地书爱怜地抚摸着他的脸，然后向众人介绍：当年与魔族一战，我丢失了宝贵的女儿，令他入轮回到在人间孤苦无依。好在如今失而复得，他叫乐幽，我希望他一世无忧。众仙人觥筹交错，好不乐哉，纷纷恭祝地书神女找回亲生女。我心口突然难以言喻的闷痛，仿佛回到万年前，我被人丢在忘川，孟婆问那人，2个都是亲生女，为何独独要扔下她？带着魔族标志的亲生女，怎能做我女儿？孟婆，不要再说了，把她丢在忘川自生自灭，是天道。我地书只生了一个孩子，那就是乐幽。至于带着苍冥血液的他，是不够格的。我头疼欲裂，险些站不稳。长离见状，用手拖了我一把，一下引得众仙侧目，他们纷纷开玩笑：长离，莫不是喜事将近？他白了对方一眼，默不作声地收回双手。乐幽看好戏班，高声道：母神，此女乃地府鬼司，在人间历劫时，被人伤到了经脉，还是卓渊仙尊路过解救，才得以救回性命。日日缠着要做卓渊的妻，你说可笑不可笑？乐幽颠倒黑白，不停地捏造。母神，乐幽原本要提前回来，可是此女见不得卓渊对我好，竟下死手把我推入湖中。要不是乐幽命大，这次母神的生辰宴，女儿定是赶不到了。众仙哗然，纷纷鄙夷不屑。卓渊取完生辰礼回来时，我正被乐幽奚落。我在人间的时候学的最多的是礼义廉耻，女子要矜持，不可一而再再而三地缠着人，惹人厌烦。大约这女子做鬼做久了，没了脸皮。我头痛难耐，对着喋喋不休的乐幽反手打出一掌。地书神女眼风一转，反手给挡了回来。我胸口一滞，
血腥味弥漫在我口齿间，瞬间喷出。放肆！小鬼司竟敢在我弟叔公逞凶！来人，给我押到南门打下去！我抬手擦过嘴角，托弟叔这一掌，我胸口最后的一丝郁气终于散了。卓渊跪地为我求情，说愿为我承受雷霆之火。我哼笑一声，真是惺惺作态。这天界都是伟人吗？悲悯苍生！我呸！天兵把我押往南天门之前，乐幽问我可害怕。青武，你若跪地求我，我会让母神放了你的。我闭上眼，开始蓄力。当然，放你可以，留下一样东西即可。你这双被卓渊牵过的手，让我倍感生气。不如砍了吧。他停顿住，想欣赏我的恐慌，但失望了。我面无表情。天兵得令，当真把我按倒在地，用神仙索把我吊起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忽有两人飞身跃起，一人持大刀砍断神仙索，一人手腕一翻，一条白绫直接捆住天兵，重重朝地上一甩。敢砍我妹妹的手，找死！二姐眼风凌厉一扫，精准捕捉到乐幽，她持大刀又是一砍，被弟叔轻而易举地挡掉。大姐使出白绫，在空中画出一道道招魂符咒，这符咒对修仙之人无用，但对付乐幽却是绰绰有余。弟叔又轻轻一挡，乐幽洋溢着讥讽，自不量力。大姐见状，立刻用白绫卷起我，撤。我心中涌起一股暖流，姐妹三人抱成一团，准备从南天门跳下。弟叔怒火冲天，众仙见眼色后纷纷开始使出法术困住我们。大姐二姐节节败退，他们把我挡在身后。卓渊想都没想，使出法术挥开擒拿我们的天兵。弟叔不知何故异常生气，他挥挥袖摆，轻而易举地把卓渊掀翻在地。卓渊，你今日一而再三地忤逆我，是为这伤我乐幽的贱人吗？弟叔又挥了袖摆，隔空给了我一巴掌，打得我头昏眼花。我极力稳住身形，调整呼吸，隔空回了他一巴掌，正中弟叔面颊。弟叔怒气爆发，他眼中闪过一抹狠厉，手中唤出一把长剑，直刺我面中。我垂下眼眸，双手结印，一朵黑莲罩在上空，随着我口中阵语，黑莲开始无限放大，整个天庭被笼罩在黑暗中。众仙惊愣，黑莲业火，是魔族，他是魔族。弟叔正在当场，手中利剑消失无踪，取而代之的是一抹愧疚。他缓缓轻问，你是谁？我是谁，重要吗？弟叔，或者说母神。哼！我发出嘲笑。弟叔眉目微皱。我捏动法诀，业火凝聚在掌心。卓渊拦住我，轻无，不可。黑莲业火重现，马上天兵天将就会过来，到时候又是魔族与天庭大战，引生灵涂炭。况且他好意思说，若不是他的逼迫，我何至于此？我抬起手，无数黑莲在我掌心旋转，最后汇聚成一条黑色龙首，直扑卓渊而去。一时间天旋地转，我趁着乱来到乐幽身后，五指死死扼住他喉咙。刹那间，弟叔对我起了杀心，他凌空画符，一道彩光符咒爆炸开来，如同金钟罩在我头顶。其余众仙开始捏诀，令我身体僵在原地，动弹不得。大姐二姐企图冲破阻碍，分别被天兵压在地上。黑莲业火逐渐熄灭。青武，我不想伤你。弟叔眼眸悲悯，话语间他双手一挥，大姐二姐被打出南天门。我对他的憎恨如同毒药在心中蔓延开来。弟叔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他神色从容，嘴角勾勒一抹淡笑，罢了，我放你回忘川，永生永世不得出地府。神女，怎可轻易饶恕这魔族余孽？谁说他是魔族余孽？我既已惩罚，诸位休得造次。弟叔隐含不悦，警告道。可他只身上天庭挑衅，这目中无人的样子与当年的魔族苍冥如出一辙。若留他性命，岂不是纵容魔族？人间有话，斩草要除根，若放过他，哪天他心魔又起，该当如何？神女，苍生为重。面对众仙的质问，弟叔犹豫了。他缓缓走近我，抬手描摹我的五官，点到我眉头时，发出低沉的笑来。你和他真像。我错开头，拉开他的触碰。
魔族与天界有不共戴天之仇，轻吾，万年前我留你性命，是我之过，而今却是留不得了。他食指点上我额头，放心，我不会让你痛苦的。帝叔一边抽取我的神力，一边传送给乐幽，自始至终，他只在乎一个女儿。可他抽取得很吃力，不一会儿就遭了反噬，想收回手已然来不及了。他目露惊诧，为何？黑莲业火除了能毁天灭地之外，是恶之本源，但它同样有净化的力量。帝叔抽走我的是恶之本源，相同的，我会吸收他的法力回到自己身上。帝叔周身全是黑压压的瘴气，他抽取的黑莲业火与他自身法术不相容，他痛苦地在地上翻滚，而乐幽只接收到一成黑莲业火，整个人变成了火红，经脉爆破，连求救都来不及，就一命呜呼。我嘴角上扬，腾飞在空中。天庭之上，一朵巨大的水晶紫莲含苞欲放，我释放开来，水晶紫莲逐渐变大，灵光四溅。帝叔不可思议地睁大眼，九子离火，怎么会？我张开双手，九子离火以神女姿态在空中舞步，随着他的步伐，无数冰晶在四周凝聚，化成锋利的冰刃，牢牢锁定在场的众人。相传九子离火是万万年前莲华神女之法术，她爱苍生胜过她的族人，在魔族之战中带领全族抗魔而殒命。她魂魄变成紫晶石，散落在四海八荒。帝叔侥幸得到一块，成了神女；苍冥侥幸得了一块，成了魔。是神是魔，只在一念间。我过往人生一幕幕重现，从牙牙学语在忘川孤寂万年，到被派往人间遇到卓渊，桩桩件件，在我心中成了挥之不去的痛。苍生与我何干？帝叔生我而弃，人间与我无情，不如毁掉，重建便是。我稍一动恶念，九子离火立刻呈现暗紫色，帝叔大为震撼。他低声哀求我：轻吾，莲华神女士就是菩萨，莲华一族从来都与世无争，你怎可用他的九子离火危害三界？因为他傻，牺牲自己，救的都是这些自私自利的修仙者，高人一等的臭虫。说得好！霎时，一抹寒光乍现，苍冥背着双手走在万鸦扑救的道上，他信步而来，如同在自己的后院。他的上空一朵黑莲隐隐绽放，随着他的情绪逐大逐小。帝叔大喘一口气，又是一惊：苍冥，你怎？苍冥摊着双手，咧开嘴笑道：多亏轻吾解开了我的封印，果然女儿就是好。帝叔气得生生呕了一口血。苍冥装模作样地抚着胸口：帝叔，万年不见，可想我？我……帝叔同样无语，他摇摇晃晃支起身体，用余力画出最后一支箭，指向苍冥。苍冥，万年前我能封印你，万年后我同样可以。苍冥闻言轻蔑地笑了。万年前，你以为你真能封印我？他随手画了张石凳，悠然坐下，一挥手，帝叔宫恢复得七七八八。被定住的众仙身体一得到解放，纷纷看着帝叔的脸色。苍冥又一挥手，众仙齐齐跪地，脊背弯曲，俯首称臣的模样。天地邪战神姗姗来迟，两人望着上空的水晶莲和黑莲，纷纷皱紧眉头。天帝大喝：苍冥，你竟敢冲破封印上天界！我有何不敢？你等乳臭小儿，当年我未入魔道打天下的时候，你还不知在哪个肚子里发育呢？如今倒口口声声直呼我名讳，你算哪根葱？随即苍冥画出一把羽扇，对着天地一扫，隔空把他打趴在地。众仙颤巍巍地扶起天帝，齐齐跪好，并偷偷耳语：天帝，莫得罪他这个疯子。开天辟地时，他是四海八荒有名的战神，入魔道后喜好嗜杀。他如今的法力已然更甚从前，咱们先跪着，看神女怎么说。帝叔听完，气血翻涌，指着众仙愣是噎住。苍冥拍手称快，直往帝叔心口扎刀子。帝叔，你护住的天界也不咋地嘛。苍冥的到来让我顿时醒悟，我差点毁了天庭。一旦天庭毁灭，人间供奉的仙庙瓦解，三界将进入混沌世界，妖魔再现，生灵涂炭。我低垂着头沉思。卓渊欣喜万分，他匍匐到我脚边：轻吾，你能回头，真好。
我就知，不论是惊春还是轻舞，你都是最良善的。我俯首凝视他，一股无名火再起。我抬手扼住他的喉咙，一寸寸收拢，消失的冰刃如万针刺穿他的身体。卓渊甚至来不及说话，就成了一座冰雕。苍明掷了一团业火在冰雕四周散开，砰的一声，卓渊灰飞烟灭。我回头看了眼卧倒在地的地叔，苍明叫住我，地叔的账我来算。我停住，回头，怎么算？苍明咳嗽了一声，疾风骤起，他卷起地叔跳下南天门。当然是以牙还牙。哼，恋爱脑，没救了。他不过是怕我伤害他心爱的女人。一念之恶入地狱，一念之善上青天。丑陋的善和刚直的恶，有因必有果。生我是因，弃我是果。地叔咎由自取。死判官，花都不会中。孟婆嗑了把瓜子，掸了掸衣摆的灰尘，指挥判官浇水。第一次根要浇透。你这水怎么是透明的？我让你取忘川的水，你从哪里取来的水？你是官做久了，这活就不会了，是吧？孟姑，我这取的就是忘川的水呀。青梧说水太浑了，他帮我净化了一下。你不总说红色太妖艳，能开出白色彼岸花来才新鲜吗？两人你争我斗的。奈何桥上，二姐一身黑衣，手持大刀，逼迫一书生跳忘川河。你个烂渣，你有资格喝孟婆汤吗？你在人间为非作歹，害死无辜少女，犯下18桩罪状，按地府律法，你得先下忘川受腐烂剔骨之罪，再押入18层地狱。书生吓得嗷嗷大叫。大姐一袭白衣，正规劝一毁容女子，那人怀中是一个刚出生的婴儿，大约是被大火烧死的，她的皮肤溃烂的不成样子，却不肯饮孟婆汤。阿弥陀佛，姑娘，前程已过，饮下这汤，入轮回吧。女子怀中婴儿发出鬼一样的啼哭。姑娘，冤冤相报何时了？你用生命换来了他的后悔，你爹娘泉下有知，也定然会谅解你。你不妨抬头看看奈何桥上有谁。奈何桥上，一对善良的老夫妻正在抹泪张望。女子瞬间泪流满面，她一口喝掉孟婆汤，丢掉鬼婴，去了轮回道。二姐吃鼻，大姐，你徇私了。我摇摇头，朝孟婆汤中多撒了一把糖。待到人饮汤，前尘皆可忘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